晴，晴晴跟她的玩具飞天小鳄鱼，看晴晴表演，晴晴会看飞天小鳄鱼哦。嗯，你要不要看飞天小鳄鱼？飞天小鳄鱼呀，飞呀飞！哇，你现在比较喜欢看，你比较喜欢看我的相机是不是？嗯，这只小鳄鱼厉害吗？它就飞飞飞飞飞到这里，飞到这里，嗯，不见了，再飞回去，飞飞飞飞飞到这里，嗯，你有没有兴趣？